会悔不结缘。欢迎师早安。好，各位请先请坐下。父亲呢？各位的老师，各位爷们、各位爷们、各位警长、副警长，要来靠咱的业力啦吼，那忏悔不尽。
顶遭天祸的哈。因为呢，忏悔呢，如果呢，咱若无真正对你做心细的，去家己反省，家己去心思，哎，我到底是对犯了过失，哈。那无个时阵，我只是嘴咧讲呀，这个班变成形式上。真正来听，但是无彻底真正对家己内心去反省的话，人讲定遭天罚。其实天是啥？天就是因果啦，因果是天啦、啊。因为你无实践，那你爱安怎接受着你家己因果的处罚？不是天咧共你处罚啦，天是作慈悲啊。人讲天不舒服啦，啊地不舒在，天是作慈悲，伊袂共你处罚。但是天意的话，一个作主人的法则叫做啥？叫做因果啦。所以咱目前拄仔甲咱讲的，善业当然着得到善果啊，恶业你当然则受恶果啦。迄作主人的法则，虽然只讲吼，忏悔不精，定遭天罚，其实着是咱家己爱接受着咱家己的因果啦吼。那老师佮甲咱讲吼，基础一关，脚步无错，无目测，但是心智啦，就是讲，伊甲咱讲的这番话呢，咱一定爱去安那，爱去心思，咱唔通呢吼，脚步踏错，脚步踏错就是讲呢，咱一定爱实实在在，能够一步一脚印啦，确确实实去做，唔通呢，人嘴讲话啦吼，而且呢，咱唔通呢吼，安尼去犯戒，咱拄仔咱负责讲的。咱今仔日做这些业，就是咱对戒律到着定力咱无够，所以呢，咱就是犯戒，所以呢，去做了足济的这个业嘛，吼。如果所以来讲，要唔通去犯戒哦，甚至爱谨慎，唔通无谨无慎，吼。这都是针对咱家己的，吼。咱一定爱呢，实实在在，吼，唔通去犯着咱违反着咱家己原则，吼。违反着咱的忏悔，这就是呢老师安尼苦口婆心咧甲咱讲，咱爱珍惜着忏悔班这个殊胜的因缘，一定爱实实在在啦吼。那呢老师咧甲咱讲啦吼，人讲得金地金提银金，啊因果嘛金，业力嘛金哦。吼，咱今仔个班题吼叫做业力一心会，吼业力。这个意呢，吼是瘟疫嘛，吼，咱拄好去前面就比三年啦，吼，从学校站吼到大陆的道歉吼，哎，通一个电话，因讲因进大陆真严重，因为吼，因要疫病毒共存，就亲像咱迄阵啊呢，向阳要疫病毒共存，咱嘛是安尼真大，不过咱台湾真正是报道，咱的药啊，啥物真充足。因进大陆因遐吼，安尼真乱，所以因讲吼，北京啊是上海后遐食足严重，因那因住伫泉州晋江吼，差不多50%的，吼伊讲讲我食乱，啊不过吼，佮伊那个队伍啦吼，啊伊讲吼，伊就讲啊老师你安尼一个队就是三年，我讲无法度，因为这个疫情吼，迄咱拢敢想会到，想袂到。所以讲，这个业力有分啥？有分个人甲这个吼个人的业。所以老师甲恁讲，而且呢，我讲到一生呢吼，号召令，号令招三界了吼，人鬼佛仙特令间，业力定心魂。2020
疫情来爆发的时阵呢，吼，咱老母娘看到婚姻的众生拢受了这啥疫情，吼，是这不是重点哦，因为重点休息啊，所以老师讲无变的念力平心会，所以很颁发着这个号召力。为什么要颁发这个号召力？因为号召力是话后边一定加上业力在起，因为呢无变的念力休息啊。所以你看，咱安尼三年来，伫以前呢，吼，第迄种灾劫，拢总是讲，人讲吼区域性的，啥物叫区域性的？就是讲，这个国家发生灾难，是这个国家发生的呀。吼，若是讲从美国发生个龙卷风，是美国发生的呀，其他的国家无影响。啊，是讲咱伫咱台湾发生的灾难，咱台湾发生的呀。我从迄种迄个啥，日本的迄个灾难，是日本发生的呀。不过这届呢？哦、是、哦、全球性的，哎呀，叫做个重要。所以老师还跟咱讲哦，在这个当中呢，唯有就是啥愿力啊，有无？咱第一个，2020年呢，疫情大爆发的时阵呢，吼，大家吼，咱台湾吼，大家很奇怪迄个心愿，比咱道中就是恭送弥勒真经，啊，个观胜地经吼，哦，净经。安尼吼，回想就是要希望咧，这灾劫会当平息。啊，伫个佛教啊，是做济啦，啊是吼，就是所有的宗教拢大大迄个啥善的，希望咧，这灾劫吼，这个瘟疫呢吼，要讲这个疫情呢，会当咧吼，早日来平息。啊，迄个是善啊，善的冲天嘛。所以呢，老师甲你讲哦，伫这个当中呢吼，唯有就是呢，这个。愿力才会挽救，因为呢，无边的业力今生会，已经的汇集，就是讲一个物件你若汇集，就是讲汇集到一些时阵，就是生息嘛，啊，生息一定会还富嘛，所以呢，业力还富吼，啊，所以这呢，这是共共业，我叫做共业，啊，讲到咱来呢，咱家己嘛是有业哦，所以咱呢非常的注意哦，伫咱的过去、现在、未来。所以呢，主来到咱一心的话啦，吼，这就是啥业力的启动哦，吼，业力启动唯有就是爱，咱拄仔讲就讲爱忏悔，吼，再来行功立德。你看，老师讲到哦，讲你生命历程中呢，上惊叫做啥恶的来承袭，一旦恶的来承袭，所有的苦难就接踵而来，逼得你身心俱疲。哦，你交战不至，你讲徒儿，你平东时就爱多行善积德，才应得了突如其来的大难。在咱的人生过程当中呢，吼，什么时阵叫做恶的信息，咱唔知啦。哦，从个疫情要到爆发，咱唔知啦。何况，会记三年前吼，到尾回来吼，过诶，大概两天了，他看到新闻讲哦，小三通禁止呀。你看一定止三年，敢若想要开放啊？小三通要开放啊？吼、哦，咱这咱想会到。所以，伫生命的历程中，伫咱个人如果呢，吼、哦，咱的迄个恶因呢，就是讲迄个逆境，那咱到的时阵呢，咱在这当中，吼、哦，咱就看到，有当时是咱的朋友，还是咱周遭的人，咱奇怪，因到的家门来接我。慢慢咧出问题，慢慢引导安怎，吼，就是讲，就是互你哦，一层过一层的代志，无非迄个是啥，恶缘成熟了，就是讲迄个业力已经成熟了。那老师甲你讲哦，业力要成熟的进程呢，唯有啥，咱赶紧的超前部署，咱赶紧在两面注意哦，超前部署，阿咩啊，就是行善积德。咱来当咧超前部署，就是讲咱伫道中，咱会当去吼度人啊，行功立德，迄叫做超前部署吼。因为唯有咧吼，咱去做好，咱迄个歹个才袂来。伫个感应篇内底甲你讲，讲吼，你终身你去做善，虽然好也袂来哦，毋过遐歹已经远离啊。啊，你若去做恶咧，虽然恶个也袂来哦，毋过善已经远离哦。所以老师讲，咱来超前部署，行善积德，拿那些无好因呢，自然就远离。吼，啊，若无呢，咱若予遐恶因呢，就成熟的话呢，吼，在咱生命中的恶因呢，成
前加哈，加五哈，这个五啦哈。那有熊呢？哦，母熊陪那狗狗时刻对啦。伊讲来哈，伊就要用你的生命做一个检验哦，看你平常时啊是不是有德，功德是不是做有够，是有哈，真修实的。所以咱爱修德，虽然消无业，无可做信用啊，哈、哦。这个无常呢，就是讲吼，我们呢意想未到代志。有当时啊，就是讲，像人讲，像咱迄个曾副组长，迄个一个朋友吼，常常讲啊讲，回头去啦。吼，咱睇见个无常啊，吼，伊头下去伊家的时阵，甲我讲，哎，那个阿舅讲倒去啦，我讲，你讲啥物啦？伊讲阿舅啊，怎做你来讲笑啊？迄个搁看到尔吼，啊，啥物倒去啊？迄个无常。好、哦啊、所以老师说你这个无常，你没有他没有时刻表达，说当时不知道、啊、而且啊，你要用你的生命做一个检验，就是要看啥，看你平常时的心情啊、哦、看你平常时的是不是有德，那这个说平常时的是不是有德，就是要怎样，就是要说咱一个人呢有德无德，是要对你的动作啦，也表示啦，像咱拄仔目前两种面对伊的行动，会当看出来。咱的一举一动啊，吼，看对伊讲话啊，对伊的态度啊，伊对人的心态啊，吼。因为呢，人讲心无底看，啊，毋过心呢，吼，伊所表出伫这个外口，吼，咱就感受会到哦。如果今仔日好喊呢，吼，也足欢喜，是毋是？就满面春风。啊，今仔好喊咧，那咧想代志，一件代志咧烦恼，是毋足忧愁。所以呢，虽然无讲，不过互感受着咯。哎，伊可能想代志哦，无那安尼吼，心思重重有无？吼、哦，啊，有阵时会安尼吼，所以讲心呢，伊所表露出来就是相嘛。你心中有道，你伫你诶当中呢，就是讲你无违背着你诶良心，你诶道德，你做代志。吼、哦，迄、那个道就是下着呢，吼、哦，良心甲道德，无论你咧讲话嘛好，你咧对人嘛好，你咧处理代志嘛好，你咧处理种种的工作，因为你心中有道，你就会安那，你就会良善，吼、哦。所以呢，伫这个当中呢，吼、哦，伊甲你讲，你是毋是功德？功德是毋是做有够？因为你所表露出来，讲你是不是做有够，你所表露出来就是对哦。所以呢，咱就是来讲，变成是讲，认定是对，就是讲呢，你若有心中有德，你所流露出来就作流啦。啊，你心中若有德，就是讲你会用啥，你的意识心在处理代志，就是我想安怎就安怎，你无同款哦。所以呢，伊甲你讲，你是毋是呢？吼、哦，功德做有够，是爱看你头前一句，看头前一句，你是毋是平常时有德？就是你伫你处理代志的时阵，你对人的心态度的时阵，吼、哦，如果人来讲，哎，这个人怎么讲？哎，赖太太，哦，赖太太吼、哦，做人真好，赖太太修德修了真好，赖太太吼、哦，来处理生活做有德心。安尼用对无？哦，对啦，伊所流露出来叫做德相嘛。啊，如果呢，人家在讲一个人啊，迄个人吼，哦，足无良心的啦，迄个人咧处理代志吼，有够无道德的啦。啊，迄个人呢，吼、哦，咧讲话吼，真正有够超过。那呢，各位亲像，那有对无？无对啦。所以讲呢，伫这个当中，就是讲，看咱平常时啊，咱是毋是有呢？但系咱这个德。道叫做道心哦，是毋是？你的心中拢以道心咧处理代志，毋是以咱的人心咧处理代志。那伊个后壁再来讲，修吼真修实咧，真就是无假，吼、哦。咱若实咧，就讲真真正正无虚假，吼、哦。你的心经讲，讲吼行清法界，就是讲你要用你真正的智慧，吼、哦、去行，毋是咧用你的知识。所以你所行出来，你若是假的，就不是真正实的啦，是假的啦，是表象的啦，无真真正落实。若无真正落实，你有着境，所以甲伊讲哦，你安尼虽
虽然消苦业哦，不过咱若无真正真修实的，咱伫这个境界，咱就对安怎再做心用。伊个后壁来讲，若各做心用哦，可是呢，咱无真正落实，无真正真正对咱这条心去用功夫，咱个虽然上做恶业，因为咱无着境，阿婆讲咱无着境个呀，哦。这个境，这个我无爱，这个我介意啥，拢随着境，而且咧分别出现，有当时都在做信用。咱老师甲咱交代哦，莫靠做信用哦，就是唔通搁再做业类咯。结果呢，咱随着咱的意识，随着咱的思想，无正念，结果呢，我虽然做信用啦吼。所以呢，咱修道是要哪？其实咱修道就是要来消业啊。咱在这个过程的当中，老师跟咱讲，无论心多宽，路多长，说多苦，办多难，那这个过程，咱爱去接受。安怎我在咱准备？你在接受当中，也许咱吃亏，也许咱委屈。如果呢，你在当中，咱那个业哦，咱大业一定会消啊。所以讲，咱修道就是针对咱家己的问题呢，不是别人的问题呢。咱若例如讲，我就是在甲你思维啦，就像阿囡仔讲吼，不要做怪声讲，好啊，读册啦，伊家己话，好啦，我来读啦，我读，那是读伊的啦，不是读伊家己的啦。啊，就亲像咱前几朝出去讲，咱就爱来领班啊，咱就爱来吼，这个是汇报班，规常的事情来领班啊，安尼高钱。不必该高钱，是了。伊敢那亲像吼，对达人吼，迄种重视无该重视。伊毋知讲这对伊来讲是非常重要。所以呢，咱就是呢，无真修实的，咱毋知影讲吼，咱修道就是要来嘛，改变咱家己的命。咱伫这个过程的当中，咱就是呢，一直的吼，要消咱家己在不好的业，就是要消掉吼。咱就是呢。在这个过程呢，咱就一直咧消业啦，吼。啊，若无的时阵，咱随着咱的意识哦，咱来修道，吼，随咱的意识来当中，我想要甲讲就讲，啊，想要甲做就甲做。但修道动作呢，无遐尔重要，那呢，咱的业太小，咱搁伫遐做心中哦。所以呢，老师讲到，咱来随缘消无业，就是讲你遇到什么因缘，你一定爱。用你的道心，用你的清净心去处理，你唔通用你的人心做事。那安尼当中，你会随缘做恶业哦。吼，安尼命运要怎改？咱老师讲讲，会修道要改变命运。啊，那安尼你愈修愈吃力，因为安那，你恶业不会消，善业要做回，暗时愈吃力，啊，愈修越糟糕，是无？所以咱真真正正道心。家己真正去吼，譬如咱遐无好，伫咱根深蒂固遐无好，个心机一定爱去除掉吼。咱再讲老师咱注意讲关好咯。如果咱若无照着畅快、高温、欢笑啦吼，来调整着注意啦。你小烦恼一条路，咱就行去一波三折。所以当天你无着困难、无顺心的代志，赶紧想看嘛。还是多做唔对啦，修着了爱改，改了就再还啦吼。那咱来又是人讲，改了必先智慧啦吼。所以讲吼，咱若无照着感恩啦吼，咱无着顺便来感恩呢，就是咱搞那是多好济因呢，促成咱吼，会这样较好的环境呢，所以咱非常感恩呢。啊，咱无着逆境呢，也是爱感恩，因为呢。也是人出国不在，伊咱包装甲足济个无好去啊！咱家己吼，下日着即个业，咱家己嘛要承受。所以咱照着即个当中嘞，讲你若如果呢吼，无调整自己啦，那么以埋怨的心嘛吼，那安尼迄个心叫做苦哟。啊，咱若一感恩的心是甜的哦，差别都比了。所以咱嘞，迄个念头足重要哦。那无的话呢，你若无调整自己呢，去修道的条路，你会吼行得真辛苦，吼、哦。所以你遇到困难，你着无顺心的时阵，你一定爱回光返照。所以人圣人甲咱讲啦吼，若是一个有智慧的人，
人会当听别人的劝导啦，吼。所以咱老师太太讲，不离三不离，咱东方嘛，不离不等，不离先地先，不离先天。好，他看到这个